那我送你回家。没事，不用了，我回学校。我跟你讲，我这鸟拍的真的绝了。你这拍的也不行啊！那看我的，感觉拍鸟现在没意思了。我现在就想拍小姐姐。你不是说拍鸟才是真男人吗？拍鸟怎么没意思啊？拍鸟能加到鸟的微信吗？拍鸟能和鸟处对象吗？哎，算了，我给你摇一个吧。哎，喂 ，Lisa， 你下午有时间吗？我帮你拍点照片。可以呀，万凯老师。我操，这声音好！还没挂吗？你哪儿认识的？我上次去曼城加的，加了10几个，叫你来你又不来。下次叫我，一定叫我。来了。这个是 Lisa 老师，这个是范范。谢谢。哥以前都在本上过系列中国的。真假的 Lisa， 我先给你拍一个男友视角吧，你们笑一下，这笑得越开心，拍的照片越甜。可以啊。这么好看小姐姐，你俩拍什么文字视角？行，换一个吧。脖子伸过来，站这。为什么要伸脖子啊？艺术的真谛就是抓拍，要抓着脖子拍，这样拍的照片很自然的。来，行，别拍了。没事儿，Lisa，这么好看的妹子，你别给她拍王凯如。干嘛这么护着她？小姐姐不就拿来拍抽象的吗？好了，我嘴巴有点渴了，你帮买杯水吧，我来给她拍。不用买啊，我包里有，我先去拿吧。来，先喝水吧。哦，好嘞。还挺解渴的。这是哪里买的？不便宜吧？不贵，这是我前2天在网上买的矿泉水，天然矿泉水，水质纯净，就在抖音商城秒杀买的，一单还不到4块钱。这么划算，快叫我！点商城进秒杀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买，都是源头直供的好东西，很优惠。平台给咱们谈到的好价，个位数就拿下，你快去评论区看看吧。一会儿我也去看看。不是你拍着怎么上手了呀？他让我教他用相机的。那这有鸟，快去拍鸟，我再教教他。不是，我喊的妹子，你让我去打鸟。拍完请你吃饭，好吧？Lisa 老师，我来了哦。买呀一杯咖啡，啦嘞啊啦嘞，是谁不想睡，啦嘞啊啦嘞。别拍你的破鸟了。咋了 ？Lisa 说要找朵花，她别着好看。哎，那里有啊，继续拍你的破鸟吧。望着我的小宝贝，担心不会一个快乐的啊啦嘞。你们拍的怎么样了？ Lisa 老师长得这么漂亮，怎么拍出图片？我加你个微信。可以啊。那我送你回家。没事，不用了，我回学校。那我们再打会鸟吧。打什么鸟？拍妹子可比打鸟有意思多了。来，收拾一下，带你去吃饭。你看，刚刚 Lisa 跟我说，哥哥我到了。我跟他好像有戏。有什么戏？找处对象啊。马戏团有你的戏吧？但刚刚拍摄的时候跟我说他是金牛座，金牛座是慢热的，但是这么主动，我们肯定有戏。我已经在约他拍照了，到时候再买好奶茶接送他，最后再请他吃顿饭。你是当摄影还是当冤种啊？你请我吃顿20块的鸭腿饭，我都能叫你声义父了。别叭叭了，快吃！摄影的大忌就是爱上模特，你不知道吗？我看你就是见不得我好。咋了？喂，嘎子哥，快出来陪我喝点儿。咋了，儿子？我今天去接Lisa拍照，爸爸还请她吃了顿饭，买了支口红给她。不是你真买啊？后面我问她要不要去看电影，她跟我说她男朋友等会来接的。我当初就跟你说了，你现在不是纯小丑吗？我不想拍小姐姐了，我现在想拍鸟，起码鸟不会伤害我。